哪一句？台湾谚语：春天降雾容易闹旱灾，夏天降雾容易有水灾。台湾谚语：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。欢迎乡亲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。多谢，感恩。台湾谚语：春蒙拍死鬼，夏蒙做大水。春天降雾容易闹旱灾，夏天降雾容易有水灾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